网罗特搜你该知道的关键字。228和平纪念日，昨天是228和平纪念日，除了放假一天，让大家体验中秋三日的美好。在77年前的2月28号，台湾人正经历一场威权统治下的腥风血雨。当时国民政府刚从日本手中接收台湾，由于关系败坏、政治歧视、文化差异、通货膨胀和经济困顿等背景因素，政府与人民的裂痕日益加深。最终因一场弃烟案打伤妇人，远警又向群众开枪误杀民众，点燃全国大规模抗争的导火线。接着军队血腥武装镇压人民，成为台湾历史无法抹灭的悲痛。228呢，在我心里又是痛又是恨，而是也是一个扶伤的良药。到各学校、中等学校去宣扬这个228的事件，但是呢，我在上课的时候我没有提到228的血腥战斗斗争，我都没有提到。因为我妈妈跟我讲，爱跟和平才是永生的。228事件已成为历史，但转型正义正在路上。希望228未来带给大家的不只是悲痛，更要让大家走出阴霾，不要延续仇恨，让后代子孙能珍惜这得来不易的民主与自由。前人的伤痕后人抚平，曾祖父的错误曾孙米旁。当时在228事件中派兵平乱的国民政府主席，正是中华民国第一位总统蒋中正。这就是属于蒋家人的国定道歉日。昨日台北市长蒋万安来到追思会，去年至此有抗议学生乱入闹场，新年磨刀霍霍的抗议者们依然挤在会场外，身穿黑衣，手持百合花，高举口号抗议。历史的错误不容重蹈，身为台北市市长，我要深深为当年的228事件再一次表达诚挚的歉意。代志无解决，代志无解决，原谅无可能，原谅无可能，代志无解决，代志无解决，原谅无可能，原谅无可能。跟蒋万安市长说，你必须要出来道歉。必须得为228事件出来道歉，你一定要出来道歉。每次要追思的时候，为什么有人要来闹我们的场呢？你说我会不会有恨？有，我绝对有恨。我现在讲了，我还是会掉眼泪，我绝对会哭的。你不管是谁在这边追思，我不管是绿的、蓝的、白的、黄的，我都不管，只要有心追思我的长辈，我都很感恩。我相信你们也会有这个心，对不对？经过受难家属的协调，抗议团体才结束与警方对峙。而等到追思会结束后，受难家属也带领抗议成员致哀。77年前的历史伤痛引发岛内人民的矛盾，留下的伤口仍待时间愈合，各界都在用不同方式缅怀过去。至于台湾的转型正义还在路上，如果这八年转得不够满意，未来四年还会继续努力。过去八年，我们系统性的推动的转型正义的政治档案，也是历史真相的重要的一块拼图。我要请我们的国安团队以开放的态度，完整的解密，公开更多的政治档案。所以我李鹏就任了后，我会继续推动三件工程。第一，我会坚定团结国家。第二点，我会透过不断对二二八事件的反省、检讨，让更多人会当了解二二八事件。第三，我会继续推动国家过去所犯下非法的工作、会侵犯的工作，同时扩大对受难者、政治受难者以及家属的照顾工作。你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加油！好，加油！在
在茫茫的网络大海上，总是暗潮汹涌，危机四伏，想要享受网际网络带来的各种娱乐与便利，却不知道电脑何时会中毒，又不想把各自暴露在风险当中。还好有我的超人 Surfshark VPN。 Surfshark 在全球100个国家地区有超过3200台伺服器，不仅让你一秒畅游各国网络，还能保护隐私，隐藏你的 IP 位置。搭配 Surfshark Antivirus 主打轻量化的高效防毒软体，没有复杂的操作界面，可以主动扫描分析未知档案，以及自动背景防毒功能，不占用 CPU 或记忆体空间，也不降低装置速度。如果你还在寻找一款价格实惠 CP 值高的 VPN， 现在就升级 Surfshark 冠方案，所有防护功能一次拥有，同时还能在多个装置使用，无论是电脑安装轻松设定，或是手机下载 App 简易操作，使用老天鹅专属优惠码 Oh My Goose， 或点选下方资讯栏连结，即可享有新年限时优惠，额外再送3个月免费及30天内全额退费。瑞典将加入北约。俄乌战争5天前迈入2周年，所有人都意识到战争的残酷与正在逼近的威胁。开战后，俄罗斯的北欧邻居芬兰和瑞典看到普丁的超派铁拳，也先后放下了维持多年军事不结盟的政策，纷纷跑去申请加入北约。芬兰于去年4月正式成为会员国，瑞典则是有望成为北约第32个会员国。This is an historic day. It makes NATO stronger. Sweden safer and all of More secure. 北大西洋公约组织 AKA 北约最初是由美国、加拿大、英国和法国等12个国家在1949年组成的军事联盟，当初目标是希望对抗二战后俄罗斯向欧洲的扩张。当任一会员国遭受军事攻击时，就会被北约视为对所有会员国发动攻击，彼此实践共同防卫的责任。这也是为何乌克兰过去想加入北约的原因之一，但想进入北约可没那么简单，需要全体会员国的同意才算数。We certainly do welcome the vote in the Hungarian Parliament today and are ready to receive the instruments here in Washington and welcome Sweden as the 32nd member of NATO. 尽管芬兰顺利加入，但瑞典就遇到了关卡魔王。土耳其和匈牙利曾投下不同意票，原因是土耳其认为瑞典包庇了主张库德族分离主义的恐怖分子库德工人党。为了回应土耳其的反对票，瑞典推出新反恐法案，还加码放宽出口武器给土耳其等政策，土耳其才在今年1月投下了同意票。我反对。剩下的匈牙利不仅相对亲俄，去年还跟瑞典杠上，瑞典骂匈牙利民主倒退，匈牙利则回呛瑞典在道德制高点。但在这个比拳头大的世界，嘴炮归嘴炮，杰尼归杰尼，在武器的面前通通不是问题。6天前两国达成协议，瑞典将卖4架 JAS-39 施救战斗机给匈牙利，正值就是演绎出好戏，说不同意也不一定真的不会同意，只是看这张同意票价值多少而已。188 igen, 30 nem szavazattal tartózkodás nélkül elfogadta. A svéd-magyar hadipari együttműködés és Svédország NATO csatlakozása erősíti Magyarország. Sverige lämnar nu 200 år av neutralitet och alliansfrihet bakom oss. Det är ett stort steg. Det ska vi ta på allvar. När det gäller Ryssland är nog det enda vi kan med säkerhet förvänta oss att de gillar inte att Sverige blir NATO-medlem.新成员芬兰与瑞典将为北约带来新的意义，除了增强波罗的海的防御，还因为芬兰的加入，北约对俄罗斯的边境增加了一倍。瑞典还拥有先进的高科技国防工业与可以适应波罗的海的战斗机、海军护卫舰和潜艇，这才对嘛。大谷翔平结婚。3 and 2 from Otani.He throws. Trout strikes out swinging. 快追踪订阅老天鹅娱乐，随时掌握最新动态。